好。大家看，每次做我还是会觉得很不舒服。还不是很痒。应该吹的，不要用鼻子，用别的地方的通道的，要不然我们鼻子，我们鼻子过敏的人做这超惨的。好。钱难赚啊！我要换另外一个鼻孔，另外一个鼻孔也是一样，重复3到4次。加油！太深了，大概还有3次，转3次。好，不是直接红掉然后做完之后呢，要把它放在镜里面，进行测试。题外话，然后就是这个里面，袋里面，好。哑关可是快塞，我就说我鼻子很容易很哑过敏嘛，算了，那我等下会持续这样大概半个小时。